好，我是小肖，今天和我男朋友准备去挖天门洞，因为隔壁家叔叔呢，他经常的咳嗽，而且痰多嘛。据书上记载的话，天门洞对这一块是有不错的帮助的。那现在呢，就准备出发啦。这里发现了好大一株的天门洞啊！这是好几根藤的，哇！这得挖出多少斤啊！来凑近给大家认识一下这个本草。这个就是天门冬了，它现在已经结了很多的那个花，看这白色的点点就是它的花苞。它这个叶子的话，有点像那个松针，松树的那个叶子。哇，再看它这个梗上有一些长长的刺，哎呦！天门冬的话，它的这个梗上是有很尖的刺的，这个所以说弄它的时候要特别的小心。我们开挖了。我男朋友现在已经在那里开挖了，你等一下把那个枝条砍了，然后留着啊。好，我们把它种回去。对。我男朋友现在还在那里继续的刨着。你那里有没有看到鼠啊？现在还没有啊。那就让他先继续挖着吧，等会儿我们再看一下这株能挖出多少的大货。现在我们已经挖到了天门冬的薯，看还挺长的，也挺大个的，这个应该能收获不少这一株，而且白白嫩嫩的，特别的好看。好了，那我们呢就先挖了，等会儿再一起给大家展现。有没有大货呀？有啊，出来很多。真的啊？哇塞，好多根啊！还有吗？这些须都是。全部都是啊？对。哇，那这个不止300磅哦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刨吧。哎，我扯出一个。还挺大只的啊。发现了一株大货，然后挖了2个多小时吧。终于把它们全部挖出来了，这里挖了整整的1袋子，应该够了，应该有个5、6斤左右。大部分的话都是我男朋友挖的，其实他的外婆以及他老妈，都是采药的。对于挖药啊、采药啊这一块的话，我男朋友可以说是一个比较专业的人，而我只是打下手的。像这个天门冬在《本草纲目》中的话是被列为上品的，这些的话都是给我叔叔用的，等会儿就给他送过去。现在时间也不早了，太阳都快下山了，我就准备回去了。好了，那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小肖的给小肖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